今天是2020年11月8号，这两天呢，我相信大家跟我的心情一样，很压抑心里面呢很不爽。不爽的原因不是不能接受拜登他当选总统，拜登如果他是凭着美国的宪法公平公正，每一票合法的选票被计入，他担任了美国总统，我是心存瑞服的服气的。但是如果是虚假的，是通过作弊的方式，是通过那些死人来投票，是通过那些大量的邮寄的假票，或者是那些计票软件把川普总统的票寄到他头上，他来获得了这个大选，他来赢得了这个总统，我是完全不能接受的。经不起推敲的东西非常多，拜登居然在美国某一个州都赢得了比奥巴马更多的选票，你觉得可能吗？奥巴马至少是比拜登在民主党里面的人气高得多，而且奥巴马尤其是他第二次执政，就第二次连任的时候，他获得的这个民主党的这个选举是非常容易的，是非常轻松的获胜的。所以拜登在这个州里面拿到的选民的票数都已经超过了奥巴马，你觉得现实吗？那么再我们看到，在整个今年大选之前，川普总统他所到的所有机会的场合，那是人山人海啊，支持川普的人非常多啊。支持拜登的呢？你看看拜登每一个选举场合，那个里面能坐下来，那个座位上能有几十个人就不错了。那么这些人都从地下室里面冒出来的吗？现在这7500万的投选拜登的票，你觉得这些票你都信服吗？你都认为它是一个真实的选举吗？我们不是讲我们不能认输，应当来讲公平的选举，愿者服输。现在这个互联网上有很多大 V 啊、大佬啊，包括民营圈一些知名人士啊，都在那个转移话题。不谈大选的公正，不谈大选是否公平，现在是告诉你们什么？要你们愿赌服输，这是民主制度，要遵守民主制度。你连民主制度都不遵守，你搞什么民运？所以说呢，现在很多人呢，他是转移话题，更有那个民营圈里面的大佬，现在已经积极地向拜登政府献计献策了。拜登政府在哪里啊？拜登现在已经是合法的政府吗？美国新当选的总统难道是由媒体来宣布的吗？任何一个美国总统最终也是由美国人民来宣布，由美国宪法来宣布。不符合美国法定标准的，没有经过宪法程序选举的总统，怎么可能由媒体来宣布呢？所以说现在跟风的媒体，尤其是跟风的自媒体人非常多，这些人立马就开始转换他们的脸色，丧失他们的良知。这个呢，在中国人里面的表现，在华人里面的表现非常多。因为呢，华人呢，这个骨子里面就这种思维，成者英雄败者寇，谁赢了咱们就支持谁哇，城头变换大王旗，你就不管那个城头变换的那个旗子是匪是寇，人人争相出门去迎闯王。这就是华人中间一些丧失良知的败类，包括很多自媒体为争取流量的人都是这么去做的。我建明绝对不会随波逐流，我建明始终会保持一个公平公正的立场。所谓公平公正的立场，现在不是去挺川，不是去黑拜，而是什么？而是需要维护宪法，维护美国宪法的公正性，维护美国大选的公平性。我们需要的是一个公平公正透明的选举，我们需要的是每一票合法的投票都被计入，而绝对不允许那些非法选票混入到这个大选里面来破坏美国的大选。尤其是美国的媒体的集体堕落，我相信任何人现在都不能不认可这个事实，就是美国所有的媒体，几乎是90%以上的媒体，全部是选择堕落，选择黑暗，选择编造是非，选择颠倒黑白。因此川普总统在昨天媒体全部宣布拜登已经当选的情况下，川普总统是发表了一个公开信。很可惜啊，国家总统的公开信居然发出来以后，没有任何一个媒体去登载，最终川普总统在他自己的推特上把它发出来，就是川普总统的推特也有大量的推文被推特公司封堵啊。所以说川普总统的这封公开信，我把它发在我的节目里面，我希望所有的朋友都认真读一读川普总统现在他是怎么告知大家的。川普总统在这封信里面说，为什么拜登如此急忙的谎称自己已经赢得了大选，也知道为什么他的媒体同党会帮助他极力的帮助。拜登现在还没有被任何一个州确认为赢家，更不用说那些票数咬得很紧的州必须重新计票。我们的团队已经在几个州提出合理合法的挑战，来决定最终的选举赢家。从礼拜一开始起，我们的竞选团队就开始在法院里面实施这些诉讼，以保证我们能够完全遵守选举法，来赢得合法的大选赢家。美国人民有权得到一个诚实的选举，这意味着要点数那些所有合法的选票，而不能够计算那些所有非法的选票。令人震惊的是，
拜登竞选班子完全拒绝接受这一最基本的原则，而希望击传那些作弊的、伪造的或者来自不合法的甚至已故人的选举人的选票。只有当一个党派在作弊的时候，才能非法地把观察员拒于票室之外，还在法院进行法律诉讼之后阻挡他们。拜登要在隐藏什么？我会不停地奋斗，直到美国人民得到他们理所当然、民主制度所不可或缺的真实选票的寄送。这就是川普总统告诫美国人民的一封信。那么，川普总统的这封公开信是被所有的媒体打压，美国没有任何媒体来登载的。他们现在欢呼的都是拜登已经当选了，然后报道那些民主党庆祝的那些欢庆的场面。大家还记不记得，在前一段时间，每当川普总统他举行大选集会造势的时候，所有的报媒，几乎是美国所有的媒体都在批评川普总统，说他举行这样的集会是有可能导致新冠疫情的扩散，导致科威特19在他的集会过程中大规模的扩散，给美国的疫情带来更大的损伤。他们每天报道的不断加重的感染的数字和死亡的数字，然后用这个证据来证明川普总统搞的所有集会竞选造势都是扩大了疫情。而拜登他在昨天庆祝的过程中，他和贺锦丽拥抱的场面，他和所有观众亲密结合的那个庞大的场面，这时候就不担心科威特19传染了吗？这时候难道就没有新冠疫情会扩散了吗？所以说左媒他总是对你一套对他一套，他总是两套标准对待川普总统和对待拜登。而目前川普他可以讲，他完全采取美国的法律手段，他坚信美国的司法，坚信美国的宪法会保障每一个公民他合法的权利，更会保障大选他公平的选举。所以说，川普总统并没有表现出极度的悲伤的情绪。他昨天在高尔夫球场偶遇到一对结婚的新人，当新人们跟他提出希望合影之后，他马上就愉快地和大家在一起合影，并且主动的交流，根本没有外人想象中的那种愤怒。这就是川普总统气定神闲。Are you kidding me right now? Oh my god. Wait, can we get a water? Yeah, Megan. Julie, are you kidding me right now? No. Wait, no, right now. Megan, are you kidding me? I can't breathe. Thank you, Mr. President. We love you. Thank you, Mr. President. We love you. Have a great life, right? Yes. Young, you're beautiful youth. Would like to have a little last year. Yeah. Thanks for everything you do. Thank you very much. We Yes. love you. Thank you, Mr. Trump. Thank you. Is it so cool? Oh my god! I should have gotten a picture. I can't breathe. We should have gone. Just Dad, we just got a picture with her. That is 也就是川普总统他很清楚，他依照美国的法律，依照美国公平的选举，最终川普总统他是可以赢得大选的。当然了，很恶心的就是在拜登被媒体宣布已经当选之后，全世界主要国家的这些领导人，他们纷纷向拜登伸出橄榄枝。那么英国首相约翰逊是第一个了，约翰逊首先向拜登发出了贺电。那紧接着欧洲的那些主要领导人，尤其是对川普痛恨的法国总统马克龙啦、德国总理默克尔啦、加拿大的特鲁多啦，这些人纷纷向拜登献投名册。尤其是台湾的总统蔡英文，我完全没有想到蔡英文那么急切的要表达对拜登的祝贺。现在法律并没有确定谁是当选的总统，你们现在都已经庆贺过了。那么如果最终最高法院已经确定是川普总统当选的话，你们是不是重新再祝贺一遍呢？所以说我说蔡英文他心情太急了。你看到目前来讲，普京也好，习近平也好，他们的贺电目前还没敢送到，因为他们知道要再看一看，现在并不一定确定了拜登就肯定当选了。那么作为川普总统，他可不可能会放弃呢？川普总统绝对不会放弃，我们所有支持川普总统的人绝对不会放弃。
在前天晚上，我是加做了一期视频，要求大家在昨天，要求有条件的朋友在昨天参加全美50个州举行的支持川普总统的集会。在这个聚会上，能够让我们表现出所有支持川普的支持者，他们能够要求美国有一个公平公正的选举。因此，我有不少网友在看了我这期节目以后，都分别参加了他们所在的州、所在的城市的这个大型的支持川普总统的集会，包括在马里兰州华盛顿地区地区，包括在我们加州首府圣克拉门托，有一个留学生，他就专门给我发来了信，发来了当地他参加这个活动的视频。Thank my lucky stars to be living here today. 'Cause the flag still stands for freedom, and they can't take that away. San Joaquin County's right there. And I'm proud to be an American, where at least I know I'm free. I won't forget the men who died, who gave that right to me, and I gladly stand up next All to right. you. Sacramento County right here. 'Cause there ain't no doubt I love this Yeah, land. Oh, God bless okay. the USA. Hey, where's Alameda County? We got people looking for you. Alameda right here. San Joaquin. 所以通过这些视频，尤其是通过我们加州这个视频，你就可以看到支持川普总统的人有多少。加州是一个深蓝色的州，你在加州你能看到有那么多支持川普总统的人，那么你会怀疑全国支持川普总统的人会少吗？那么多支持川普总统的人，为什么川普总统他就是当选不了呢？这主要是媒体对川普总统的集体抹黑，媒体对川普总统这种不公正的报道，媒体一边倒的对民主党所有丑恶的掩盖，然后他们不断地给川普总统挖坑，所以导致川普总统在媒体圈，在所有公众通过媒体了解他的形象，把川普总统描绘的就成一个恶魔。因此，川普总统他已经下决心，他会建立一个公正的媒体。他本来就希望他的女婿库什纳在美国建立一个大型的媒体的，因为他还在任总统。如果现在他就支持库什纳马上就去做这个媒体，会有这种以权谋私之说，会让别人感觉到总统的女婿是利用了总统的权利。所以说呢，他希望是在他退任以后，在他卸任总统以后，库什纳呢去成立一家美国的大型媒体。这个媒体已经酝酿很久了，因为美国需要一家公正报道的媒体。大家都知道，川普总统的女婿库什纳他是犹太人，犹太人在美国是非常有势力的。可以讲，犹太家族和整个犹太这个民族是控制了美国的政商，控制了美国的华尔街，控制了美国的金融界，控制了美国的政治圈。所以说，犹太人他们在美国的这个权力和美国的影响力是在美国排第一的。那么，川普总统把耶路撒冷指定为以色列的首都，把美国大使馆迁到耶路撒冷这件事，给大量的犹太人带来了极大的鼓舞。美国这个国家的犹太人是仅次于以色列的这个人数最多的这么一个国家，也就是大量的犹太选民都会支持川普总统。那么更何况犹太里面的富豪非常多，所以很多犹太富豪都积极支持库什纳，愿意加入库什纳的股份，然后成立这么一家巨型的媒体公司。大家都知道，美国是个科技创新全球最领先的国家。美国有大量的和 Facebook 和推特和谷歌、YouTube 这种竞争的公司，很多公司呢只是它比较渺小，很多公司它自己的科技水平和它自己这个社交平台的能力一点不比脸书、不比推特、不比谷歌差。但是呢，因为他们没有影响力，他们没有资金，他们没有庞大的读者群，所以说这些社交媒体呢，他们是陷于一种极度的这个困难之中。因此呢，库什纳完全可以收购一两家，也就是美国这个非常有前途、非常有科技能力的，但是呢，他们本身听众不多、本身资金不多的公司，只要收购这么一两家公司以后，然后投入了大量的犹太富豪投入的资金，然后把这家媒体公司做大，我相信库什纳建立的这家媒体公司一点不会比脸书、不会比推特、不会比谷歌公司差，也就是库什纳完全可以打造一家美国公平的一家社交媒体公司。这家社交媒体公司，它可以公正的报道左右两派的观点，而不是变成一个激进的右派媒体。同时，这个社交媒体公司也会发展他们自己的电视网、他们的报纸媒体网。所以，未来库什纳是完全有可能建立一个很大的媒体公司。这对川普总统未来、对共和党的未来、对全体美国人民来讲都是一件好事，因为我们需要媒体能够公正的报道，不管左右。
而不是因为大量的媒体都站在左派的立场，那我们就成立一个右派的媒体。我认为不是这样，而是成立一个公正的媒体，是客观、公正、真实的报道所有这个社会的发生的所有事件。而这个事件究竟是民主党人怎么看，共和党人怎么看，每一个读者，我觉得每一个民主党的支持者或者是共和党的支持者，大家都有这个智商，大家都有这个判断力吗？不需要你们媒体来告诉我们吗？所以说现在媒体就宣布拜登已经当选，那么拜登真的会得到那么多人拥护吗？拜登的政策真的在美国深入人心吗？拜登他自己究竟有什么治国的良策呢？按照拜登他自己竞选时候他向美国人民承诺的，他上台以后要做的事，他实际上他根本没有任何主张，他也不需要任何主张，他只要反对川普，他只要把川普做的事反过来做一遍，这就是拜登他的政治主张。拜登的政治主张在他的选举过程中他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他一上台以后马上就会重返巴黎气候协定，马上就会重返世界卫生组织，马上就会取消穆斯林国家在美国的旅行禁令。他这样做的目的就是跟川普所有的政策完全是反过来做的。而且他还提出，他马上上台以后他就会重启跟伊朗的核谈判，他会放弃美国的优先政策，继续推行美国的全球化，继续推行全球化，也就是继续让中国的廉价产品大量的进入美国，丧失美国自己制造的能力，丧失美国的就业率。同时他会取消川普总统已经给中国增加的所有关税，而且他会停止中程导弹的生产，也就是本来美国和前苏联签订的中导条约，川普总统退出以后，美国重新生产了中程导弹，是为了控制整个亚太区域。现在呢，拜登会把它停掉。而对非法难民来讲，拜登说他会立即签发10万个难民证，同时他会给1100万在美国的非法移民给他们美国公民身份。最重要的，他毁坏美国的制造业，是他表示他要停止煤和石油的生产，也就是让所有的煤矿和能源工人、能源产业的这些就业全部停下来。这就是拜登的政策啊！那么你想想看，拜登的这种政策有那么多人拥护他吗？他动不动支持黑命贵，他要给安提法证明，他要消解警察的经费，他要让大麻合法化，他要让男女同时共用一个厕所，然后他要给美国人民加税。他给美国人民加税是他在竞选过程中直接告诉你们老百姓的。Cut that increased. Really good shape, right? Really changed your. Well, you did. Well, that's good. You must. I'm glad to see you're doing well already, and I'm good. But guess what? If you elect me, I'm not going to have your taxes are going to be raised, not cut. If you benefit from that. 你们同意他加税，你们就选举他。现在你们选举他，他给你们加再多的税，你们都不要抱怨，因为他给你们加的税，拿到你们这个钱就是去安置那些非法移民的，也就是他把美国人的钱用在他从全世界引进的什么叙利亚啦、索马里啦、阿富汗啦、巴基斯坦啦、南美萨尔瓦多啦、洪都拉斯啦，他就用在这些非法移民身上，然后这个钱是你们美国纳税人出的，而投票的人绝大部分都是纳税人。你们既然选了拜登这个副总统贺锦丽，你们就要承受你们应该付出的代价。这个代价不光是拜登给你们加税的代价，还有贺锦丽他那个浪荡的笑声不断的刺激着你，你要感觉到习惯，不要感觉到肉麻的代价。贺锦丽这个人我曾经介绍过，是一路睡上来的，是靠睡原来民主党的大佬旧金山的市长，然后通过这个市长把他拉扯成为一个不需要选举的议员，然后一步一步走上他的政治道路的。在从政的路上，他从20几岁就开始睡到现在50几岁，已经睡到了副总统。而且不光是副总统啊，拜登是老年痴呆症啊，人人都知道啊。也就是说，哪一天拜登的老年痴呆症不能够满足现在民主党的大佬，就是民主党的 Nancy Pelosi、希拉里、克林顿、奥巴马，他们这些民主党大佬，他们这些家族的利益的时候，他们就用25条准备给拜登啊，让拜登下马，然后让贺锦丽上啊。那么贺锦丽什么？贺锦丽就是个疯疯癫癫的女人，你听她的那个笑声，跟青楼里面的老鸨的笑声有什么区别？在昨天媒体已经宣布拜登当选以后，然后她在第一时间跟拜登通电话。We did it, Joe. You're gonna be the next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你听他电话里面的那个笑声，这种笑声，这种浪荡的笑声，你以后要习惯。他经常会出现在美国的电视台、美国的新闻网站上。贺锦丽就是这样去笑的。你觉得从他的这个笑声里面，你能想象说这是一个美国副总统，甚至有可能有一天是美国的总统吗？所以这种现实是美国所有已经投票选举拜登、
选举贺锦丽的所有选民，你们应该承受的代价。毫无疑问来讲，拜登现在未必能当选，因为通过美国的法律，走完宪法规定的程序，最高法院大法官如果认定拜登当选有效，那么拜登是会当选总统。也就是说，所有投票选举了拜登和贺锦丽的这些美国人民，你们既然做出这样的选择，你们就要承受这样的代价和这样的后果。那代价和后果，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说得很明确了，拜登就是会给你们加税，就是拿你们的钱去养那些非法移民，就会实行大麻吸毒合法化，就会让女童12岁性交合法化，就会让男女同时走进同一个厕所。这就是民主党现在选举的候选人拜登和贺锦丽他们搭档以后，把美国带向深渊的这条路。当然了，未必拜登能够当选，我坚信美国高等法院大法官他们会秉持美国的宪法，秉持美国的正义，最终能做出一个公正的选择。因为这种事情在美国历史上是有先例的。在2000年选举的时候，当时戈尔也是获得了选举人票，达到了271票。那时候媒体也宣布戈尔当选了，美国也是上下一片欢腾啊，民主党非常的兴奋啊。只不过那时候的媒体呢，还多少有些公正，还不是所有的媒体全部偏向戈尔，全部偏向民主党，还有相当一部分媒体能够公正的报道，在整个选举过程中出现了一些争议。那么最终这个争议是通过最高法院大法官9个大法官他们投票选举以后，最终以5比4确认了是小布什当选，不是媒体所宣布的那个民主党的戈尔已经获得了选举人票271票当选的结果。所以说当年也就是20年前，最高法院大法官根据选举最终的这个判决，确定了不是媒体宣布的这个戈尔当选，而是小布什当选的这个先例，就可以让我们想见，今年最高法院大法官也会秉持的正义，对最终选举各州里面所发生的各种舞弊案件做出明确的调查以后，然后最高法院大法官他们也会来保证本轮大选里面的一个公正和符合美国宪法的程序。所以说今天绝对不是民主党人可以庆祝的时候。拜登呢，就像川普总统讲，他急急忙忙宣布自己已经赢得大选，不过是自己先过这个一整黄粱梦。是不是拜登最终能够入主白宫，由最高法院大法官最终做出决定，我们期待到这个公正的结果。那么现在可以讲，拜登呢是欣喜若狂，世界上各个国家的领导人呢，很多人呢也急不可耐的呢向拜登表达了祝贺。唯独呢，普京和习近平呢现在没有那么急切，因为普京和习近平是各打算盘的。习近平肯定心里面很高兴了，如果拜登当选，当然非常高兴了。而蔡英文，我不知道他自己是哪根筋搭错了，他来不及的去向拜登表达祝贺。他有没有想过，拜登一旦当选，台湾战火就很快要升温？因为习近平他就想希望的期待着美国有宪政危机，或者是如果是这个宪政危机结束了，拜登如果当选了，那么习近平很有可能在拜登的任期对台湾发起武力统一。作为中共现在可以讲叫经济非常不景气，党内呢三头林立。习近平为了摆脱困境，很急切的有这种建功立业的想法，他希望提振民望，确保他自己的终身制。那他如何确保终身制呢？也就是习近平在很快要到来的20大，马上要确定他是退出党的领导岗位，还是能够维护他自己所希望的、所期待要实现的终身制。那习近平必定要给党内、给中国老百姓一个交代。而公台是他最好的选择，因为他如果一旦宣布他要公台，所有人就无法反对，他可以终身制，所有人都要支持他公台。可以讲，中共党内没有一个人会站出来反对公台。中国的老百姓更是这样了，中国这些老百姓被共产党愚弄的，他们恨不得台湾今天就拿回来。所以说，中国的老百姓几乎是不会有一个人反对习近平公台的想法。而习近平公台的这种想法，可以讲中共做了几十年的预案，他们一直是希望能够公台的。但是公台最大的障碍就在美国，如果公台美军参战，或者是美军保护台湾的话，共军根本就无法去占领台湾。所以中共一直忌惮的美军在护卫着台湾。那么过去呢，民主党执政的时候呢，习近平主要上台时间不长，他还羽毛未丰，还没有完全做好他可以公台的准备。因为在习近平是2012年当选的嘛，奥巴马是2016年退任的嘛，在这个4年过程中，习近平还安排到王岐山帮他打虎，要铲除他政治道路上的各种对手，然后要巩固他的力量，巩固他的地位。所以习近平是通过第一个任期，通过王岐山打虎以后，然后铲除了各种政治力量以后，习近平在第2个任期才基本上确定了他在党内绝对的领导地位。那
那么在第2个任期里面，习近平已经修改了宪法，希望能够实现终身制。但是他谋求终身制，党内反对意见很大。那这么大的反对意见，习近平如何去克服呢？所以说，公台是最好的理由。一旦习近平宣布公台，就不会有任何一个人觉得习近平你现在要退出党的领导岗位吧？公台我们来干吧？肯定是习近平公台，你就要给他有足够的任期啊，让他有足够的调动国内各种资源的这个能力，同时他要指挥公台啊。所以习近平他是完全做好了在第2个任期有公台的打算的。但是他第2个任期迎来了川普啊。川普来了以后，美国跟台湾的关系完全变化了，美国完全提升了台湾的战略地位，美国甚至都提出愿意派兵驻扎在台湾，也就是共军你打台湾，你不是跟国军作战了，你直接就是跟美军作战了。你觉得共军他越得过美军那一道防线吗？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在川普执政的情况下，习近平他想谋求对台湾武力统一，简直是一点可能没有。而蔡英文现在又在台湾获得了连任，蔡英文连任，整个民进党的路线也就是希望台湾实行独立的。这种情况下，习近平他如果是攻打台湾，他在中国，无论是在中共党内还是在中国老百姓里面，他都可以塑造一个，就说台湾要独立啊，我们不允许他独立啊，祖国的领土一寸不能丢啊，所以我们要把它拿回来啊。所以习近平以这个借口对台湾发起武力攻击，他可以获得中国党内国内，获得全体的民心，获得他自己提振士气，获取他自己谋求终身制得到了一个重要的权利保障。所以说，习近平一直是在等待的这么有一个攻台的时机。而这个攻台时机马上就出现了，也就是这次美国川普总统和拜登这个竞选，如果出现宪政危机时候，在宪政危机川普和拜登他们争执不下的时候，习近平可能打，但是更大的可能他们会放到拜登的任期。一旦拜登的任期展开以后，中共如果攻打台湾的话，可以讲拜登是绝对不会为台湾发一兵一卒的，拜登只会高声的谴责，对中共怒骂。但是拜登他是不会给台湾任何一颗子弹的支持，因为如果是拜登当政，显然武力攻台最大的美国障碍就已经被扫除了。拜登家族也好，民主党大佬的家族也好，他们所有的腐败材料完全都掌握在中共的手中，没有一个人敢跟中共实际上的强硬。尤其是中共在攻台这个问题上，原来在奥巴马的内阁里面就做过广泛的讨论，希拉里邮件里面就明确谈到过，他跟拜登跟奥巴马谈论过，就说要跟中共做一个交换的利益，当时的交换利益仅仅是金钱的利益，也就是中共免除中国控制美国的这个债权，大概有1-2万亿美金。当时希拉里就说，如果你们放弃这1-2万亿美金的对美国的这个债权，那么对中共攻打台湾的话，美国将会听之任之，美国不会做出任何干涉，美国只会口头谴责。这是当年希拉里跟奥巴马、拜登就商量过。你觉得希拉里、奥巴马和拜登今天会改变这个政策吗？这个疯疯癫癫的贺锦丽上台以后，他会不执行这么一个政策吗？他管你台湾人死活呢？可以讲，绝大部分的美国人，尤其是美国的民主党人，根本就还没弄清台湾和台湾，也就是泰国和台湾究竟有什么区别，就没搞清这2个是什么国家，属于中国，跟中国有什么关系。因此，如果说共军现在攻打了台湾，可以讲大部分美国人是根本不了解的。而民主党的高层，尤其是拜登如果执政的话，他们绝对不会为台湾发一兵一卒。蔡英文这么急切去讨好和祝贺拜登，他想过没有？未来如果中共他一旦武力攻台的时候，拜登会为台湾送过1颗子弹，会为台湾派出一兵一卒来保卫你台湾吗？可以讲，一旦拜登当选，那么台湾危矣。如果蔡英文你认识不到这个局面，那么你就会等待着中共的炮火攻击。很多台湾人不服气，我们不要美军，我们跟中共可以打。我不否认国军有这个战斗力，台湾人也有誓死保卫台湾的决心。但是你想没想过，中共是人海战术啊，中共是屠城战术啊，中共是不惜拿共军这些士兵，拿共军这些14亿老百姓的炮灰来跟你拼啊！他用10个大陆人，用100个大陆人来拼你一个台湾人，你2300万人，你拼得过中国这14亿人吗？中共他不管你台湾人民生活的死活啊，他就用不断的这种肉弹来冲击你台湾，最终让你玉石俱焚啊！你想没想过，中共没有考虑过老百姓的生命啊，而台湾的政府不可能不考虑台湾民众的生命啊！所以到了这个时候，中共真正是武力攻台之后，它是焦土政策，是三光政策，它是把台湾变成一片火海。你一定要考虑到这个严肃性。我不否认国军会坚决抵抗。但是共军这个强大的人海战术、强大的肉弹战术，谁也扛不住。14亿人如果撂到你台湾岛上面，你台湾扛得住吗？
中共他早就有这个野心啊，他动不动要把红旗插遍全球啊，他连全球都想插，他不想红旗插遍你台湾吗？当红旗插上白宫的时候，就等于插遍全球吗？如果拜登、贺锦丽上台，就等于中共通过拜登、贺锦丽控制了美国。这个川普总统在他多次的讲话里面反复提到，也就是拜登如果当选，就意味着习近平来指挥控制美国这个国家，拜登跟贺锦丽会听命于中共，然后服务于中共，最终把美国变成了中国。这是川普总统多次就严肃的提到过这个问题，难道引不起大家的警觉吗？所以说今天如果拜登、贺锦丽真的当选了，那么美国人民你们的灾难就来了，也就是中共他会把他的红色意识形态继续的向美国渗透，而大量的中国廉价产品冲击了美国市场以后，最终美国人民讨到了一点眼前的便宜，但是美国所有的制造业就垮塌了。当美国的制造业垮塌，当美国的意识形态被渗透，当美国的左派思潮横行，当安提法和黑名贵在美国已经形成风气的时候，美国很快的会腐烂成委内瑞拉，腐烂成南非，而中共可以通过控制拜登，中共就迅速的做大。奥巴马在第一个任期时候，中共的这个 GDP 只等于美国的1/3，但是等奥巴马完成他所有任期时候，中共的这个 GDP 已经是全球第2，已经等于美国的1/2都不止。如果今天拜登如果执政，美国人民让拜登执政，甚至让拜登能执政8年的话，民主党执政8年的话，等到8年之后，中国的 GDP 将会超过美国，中国将会把美国演变成一个表面上看起来是强大的美国，实际上是一个社会主义结构的，相当于南非和委内瑞拉那样衰败的一个大国。这个问题，所有的美国人都应该警醒。好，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